那一天，少女们回想起了曾经。 白子清，你是我们仅存的最后的希望了。白子前辈，还不能停下来啊、哦！ 哪位？西雅前辈，不好了、啊！人家委托我们制作的电影《阿拜多斯大战》被紧急叫停了。喂，搞什么？大叔，连预告片都做好了。据说啊，因为预告片播出之后，甲方收到了一卡车的版权警告呢。是的，再这样下去的话，哎、我们的负债会变得越来越多的。嗯、哎，现现在到底该怎么办呢？